虔诚的听众，拄则甲咱各位所讲解六祖坛经，就是解说甲正文第37页，对头算倒来就是解说甲第9节，对头算倒来就是解说甲第9节，就是解说甲有无记不记。中义别牛记，即马说咧解释下面就是达文记不觉悲泣，言下大悟，疑果思源，发达将识以来，习未正转法法，乃被法华转，再刻阅经印。诸大声闻乃至菩萨，该尽思强度量不能测佛的，今令凡夫但我自身辨明佛之地见，自非上紧未免疑谤。这是发达听到六祖慧能大师的开示呢，搁再对于慧能大师表白伊的心中的意思，达文记就是讲发达法师来听到这个偈语，就不觉悲泣。悲呢就是悲伤，这个泣呢就是细声哭的意思。言下大悟。就在慧能大师所甲讲的偈语的这个所在就大大咧有所了悟啦。因为慧能大师甲讲，心若迷，就互法华经所转；心悟才会当好转法华经。上经虽然是真久，但是袂当好明了其中的道理就甲这个意义来做完修。将迄个有念甲无念，连迄个无念也无执着，安尼呢，正是有符合着佛法，正是实在修行。所以，这位发达法师听到这个资料呢，就不觉中悲从中来就哭出来。为什么不觉悲从中来呢？因为过去伊虽然是讲。上法华经上了3000部，自己以为讲自己真了不起，但经过慧能大师安尼甲伊开示一下过去完全拢是错误所以伊就感觉真正悲伤。所悲伤就是讲过去有啥物遐尼正愚痴呢？为啥物袂晓来好好听善知识来甲咱开示呢？那为什么袂去拄着善知识呢？为什么到咧上法华经3000部以后，才来拄着慧能大师呢？如果若是开始的时，就来拄着慧能大师，迄当阵就开始这道理。安尼上这3000部的法华经，对的利益就非常的大所以呢，就不觉悲泣言下就大悟。疑果思源了呢，就来辨别慧能大师就来讲发达将识以来，习未正转法华，乃被法华转。自己甲你声音出来了，讲我发达将过去以来，这个识就是指将伊开始来。上法华经，从古早开始上法华经以来呢，实实在在将来呢毋捌转过法华经，意思就是讲完全呢毋捌来去体会到法华经的道理，来去运用法华经的道理，所以才讲做实未转法华经，讲乃被法华转讲咧就只有被这个法华经所转，因为伊上经了，认为讲伊自己真了不起，
就先去控告5万。这呢就是互《法华经》所转了。再客外，讲伊搁再呢来请示慧能大师，就安尼讲啦。讲经营主代声闻乃至菩萨，该尽数强度量不能称佛的。讲在这个经典啊，有安尼讲，伫遮所讲的经典，就是咧指《法华经》的方便品啦。讲在这个方便品安尼讲，讲这个主代声闻啊，乃至到甲菩萨，拢尽着伊的思，伊的思就是伊的心啦，强度量，强动咧来去甲度量，也无法度好来测佛的，无法度好来测量着佛的智慧到底是偌大。在《法华经》的方便品有安尼讲，讲假使满世间皆如舍利弗，尽数强度量不能测佛的。《法华经》方便品所讲的意思就是讲，设施啊，满这个世间的人，拢总亲像舍利弗遮尔有智慧，也遮尔真侪人呢，尽数。尽伊的这个心思，强动来去甲测量，安尼也无法度来测量着佛的智慧。意思就是讲，像舍利弗遮尔真有智慧的呢，不只是一个满世间拢是，也满世间拢像舍利弗遮尔真有智慧的人呢，毋是讲其中用一个人的智慧来去测量佛的智慧。是因遮所有人啊，集中因每一个人的心思啊，要来去测量着佛的智慧，结果呢无法度来测量。咱世间的代志呢，一个人的头脑就是有限。当然讲集较一人的头脑，集较一人的智慧，可能有一寡难题呢，会当互来甲伊解决。毋过呢，佛的智慧啊，深深莫测。集遮尔真侪人的智慧，遮尔真侪人的心思，因的共同要来测量佛的智慧啊，根本就无法度去测度到。这就是伫咧表现佛的智慧啊，深深无量。下面讲金灵凡夫耽误自心，辨明佛之理解，自非上紧呢，未免疑谤。讲现主是你祖师呢，要使令这个凡夫众生，只要会当回来悟着自心啊，这呢就名，叫做讲做佛的知见。那呢假若伊本身若毋是一个上紧立地的人，未免呢疑谤。未免就是讲一定的意思，一定会先去怀疑，一定会先去诽谤。怀疑就是讲怀疑悟着自身，照受做佛的知见是毋是呢？诽谤者可能会诽谤讲你这讲法毋对啦，你这讲法可能有错误啦。在前面慧能大师有安尼讲。讲若是会当好来以上离上，以空离空，安尼内外不别，一念心开啊，就是开佛的知见。所以呢，在这个所在，法达法师才提出来讲，讲佛的智慧是深深难测。上师是讲自带声闻，乃至到这菩萨。共同用因的智慧要来去思量，都无法度来测量佛的智慧。现主是你安尼讲，岂毋是真简单啊？就是讲，只要悟着自己的心，这就叫做佛的知见。这个讲法太简单了。若毋是讲上紧离地的人，听到你这话啊，
一怀疑会先去诽谤。在这个所在，发达法师一方面是咧赞扬这个佛地难量，一方面也伫咧说明讲，慧能大师所讲的道理呢，也是高深莫测。一面又经说三机，用乐让机，以平阳之机如何区别？愿和尚再随开始。讲又在经典有安尼讲啦，讲有这个三种的车，那这三种的车是啥物呢？这三种的车呢，就是羊仔车、鹿仔车、牛车，以及甲这个白牛车，这呢是在《法华经》的披露品。在《法华经》的披露品内底呢，有讲起羊仔车、鹿仔车、牛车，伊就甲大白牛车。法达法师无了解，讲这呢要如何来去甲伊区别呢？愿望和尚再随开始，就是讲愿望祖师呢，你会当好对这个道理搁再来甲我开始这个。这三种的车甲一个白牛车，这是《法华经》的披露品，伫咧说明讲有一位长者，伊有一间厝，但是这间厝呢已经真久真老一寡条拢皱去要倒。也这个长者呢，有真正侪囡仔伫咧，伊真正侪囝伫咧。这间厝呢，有一天忽然间起火了，大火了，哇！大害这间厝本来就是要倒过来大火，那这当然呢真危险咯。这囡仔呢，还唔知影，伫内底算甲昏去啦，算甲戆去。迄个长者甲话讲较紧的火倒起来赶紧出来哎呀，这囡仔呢，话了，伊都无咧甲听。迄个长者呢，急中生一个智慧出来，讲较紧的，哇！恁所要爱这羊仔车、鹿仔车、牛车呢，我已经准备伫外面要互恁算迄个囡仔听到讲有通算呢，就走出去，就冲出去了呢，迄间厝就就倒落去。其实倒落去了，这个长者外面所藏的是啥物车呢？是一只大白牛车。根本呢，无一只羊仔车、鹿仔车、牛车伫咧，乃是一只大白牛车。那这是披露品内底所说明。伫遮所讲的羊仔车、鹿车、牛车是啥物呢？这就是咧指小乘、中乘、菩萨乘，就是声闻缘觉菩萨。这个大白牛车是啥物呢？就是咧指最上一佛乘。伫遮所讲的意义呢？就是咧，自然教主释迦牟尼佛教化众生的方法。咱教主释迦牟尼佛在这个三界火体中，就等于在一间厝，要倒已经烧起来共款。内底有真正侪囡仔伫遐算甲戆去，就是咧自然世间的众生迷啦，迷着在方便的境界。事实上，咱在这个三界中非常的危险，敢若亲像讲，迄间厝火伫咧烧，已经要倒了共款。你看，咱在这三界中，是毋是真正危险啊？有咱自身生死的危险，也有外面境界对咱伤害危险。你看，这个大地震，哇，厝若倒了，死足侪人。或者是大火灾死足侪人，或者是大水灾也死足侪人，这岂毋是三界无安，犹如虎体呢？但这个代志，世尊虽然是苦口婆心甲咱讲，世间真痛苦真危险赶紧都要出力咱世间的众生呢，个个拢袂晓要来求出力。那世尊只好讲，哎呀，恁赶紧的。
来去修成文行，你会当跳出三界，哇，迄个所在呢，免受生死啦。或者是呢，你做严格，或者是做菩萨，哇，迄是比这个所在较好。只有用安尼来甲咱鼓励。鼓励当然，咱在这个所在，咱也感觉讲啊，世间是一个痛苦的。既然会当得到解脱安乐，这当然是一个好的代志咯。所以大家呢，才肯出力啦。但是世尊度咱众生，会当后来成为声闻缘觉菩萨了，最后就是要教咱成佛。所以最后呢，就送一只大白牛车互你。这应该是在《法华经》譬如品内底道理，但对于这个道理，这个法达法师呢，伊无了解，就是讲羊仔车啦、鹿仔车、牛车啦，甲这个大白牛车要如何区别呢？愿望慧能大师，搁再对大家开始。下面史曰：经义分明，念自未背。诸三乘人不能切佛地者，还在度量也。遥以尽书强推，专家贤远。史曰：慧能大师就安尼讲咯，讲经义分明，讲在这个经典内底迄个意义，经典内底道理是真正分明，念字未背。讲只是你呢自己背啦，这个背就是背理。你本身背了经典，你本身呢背离经典，所以你就变成无了解这个道理。讲三乘之人不能切佛地呢，是还在度量。三乘人就是声闻啦、缘觉啦、菩萨啦。讲这个声闻缘觉菩萨，因这个三乘人，为什么袂当来测量佛的智慧呢？袂当测量这个佛的智慧啦，是还在度量。就是讲，伊这个毛病在什么所在呀？毛病呢，就是在这个度量。这个度量的意思，就是讲你呢，将个迄个心。要甲伊测量，将迄个心呢，要甲伊计量。所以讲，遥以尽书强推啊，专家贤远。这个遥以就是讲尽管伊啦，尽管互因伫遐伫咧尽书，尽书就是讲尽因的思想，尽伊的这个意识。强推就是讲强动来去甲伊推测，但是呢，愈推测呢，专家贤远，就是讲愈远去啦。不但是讲你袂当好来甲伊推测着，愈推测愈远。这个道理呢，若是无搁再甲伊补充说明，可能咱也无容易了解。咱必须了解。佛的智慧呢，乃是一种的无分别智智慧本体乃是一种无分别的物件。这个无分别的智慧，你要用迄个有分别的心，要来甲伊测度。你这个有分别的心，甲迄个无分别的智慧，根本呢，这是未符合的物件。所以你愈甲伊分辨呢，就愈远，根本呢。互你测量袂到对于这个问题，其实我在前面呢，也有说明讲这个小人甲君主因心中的想法的不同。君主呢是一个大气大量的人，君主呢对每一个人呢，拢是以平等的对待，所以君主的心应该是大公无私。假如讲你小人用你这个私心的这款的眼光，也要来去测量迄个君主的迄个大公无私的心，当然测量袂当着。不但是测量袂当着呢，你愈测量愈远。
所以，除非君主甲君主啦，才会当互实实在在了解君主的心境。一个小人要来了解君主的心境，那这是不可能。所以，还在度量，这就是讲无分别的智慧，用迄个意识的分别，要来去甲伊分别啦，这是无法度分别出来。这呢，在其他的经典啊，就说明得搁较详细啊。略作慧能大师呢，只是简单讲一句讲还在度量。伊的还就是用个度量，用个妄念的分别。甲人讲三圣人，毋是用过伊的意识的分别，原来是用过迄个无分别智，安尼呢，就会当互来契合着佛深深的智慧。佛本为凡夫说，不为佛说。此理若不轻信者，将他退失。讲佛啦，伊来讲《法华经》，本来呢是为凡夫所讲，毋是呢为佛所讲。这个道理若是毋肯相信，就将他退失。这个将他就是讲出在伊啦，就是讲出在伊去退失。在《法华经》方便品内底有一段，讲密是世尊过下的佛，你以殷勤三请，积德不说。你今提听先思念之，我当为你分别解说。说出语是会中，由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5000人等，即将做起礼佛仪退。所以才好，此辈最紧深重，急正上慢，未德为德，未正为正。伊有如此事，是以不住世尊密令而不制止。在方便品内底，就是讲迄个时阵，世尊啊，就对舍利弗安尼讲啦，讲你已经真正殷勤啊3遍来请示我哪里会使无来对你说法呢？讲你现在是好好听，听了在心中爱好好去思维。我就要来对你啊，来分别来解说。在讲迄个话，迄个时阵，在讲经法会中，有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就是佛门中的四众，拢总有差不多5000个，就将自己的座位爬起来啊，顶礼佛了呢，将来就退息了。为什么呢？因这人因为罪根真正深重，以及呢，因这人有这个正常班，那还未得到，讲伊得到；还未证到，讲伊证到。因为有这款的过失，所以呢，伊就无要踮迄个所在来听世尊讲经。那世尊呢，也点无该留咧啦，无该制止，就随去。为什么随去呢？因为因这人。既然是有这个罪根深重，既然有这个正常班，也未德为德，未正为正，所以世尊呢也只好呢出在去。咱世尊迄个教化众生呢，根本呐是不勉强啦。你若是讲有到这个程度，你就来接受；若无到这个程度，当然呢也是无办法。所以伫这所在，慧能大师才讲啦，讲佛啦，本来是为着凡夫，才来讲这部经，毋是为着佛说。那佛已经成佛啦，你讲这部经互听是要创啥物呢？已经无咧需要。但对于这个为众生说的深深的道理，若毋肯相信，当然佛呢也只好呢，互伊家己主动退失。一边讲殊不知做客朋友机啊，敬伊文贵灭三机。讲伊即款的人呢，殊不知讲伊自己啊是做客朋友机。
坐客朋友机，简单讲就是讲，伊坐在即个大白牛车的面顶，坐在即个大白牛车的面顶呢，却是啊，搁再要在即个门外的所在，要来去找迄个三种的车。这三种的车是啥物呢？就是羊仔车、鹿仔车、普通的牛车的意思。伫遮所讲就是讲，本来自己呢已经坐在迄个大白牛车的面顶，已经坐在大白牛车面顶，却是呢要搁再去门外的所在，要搁来去找即个羊仔车啦、鹿仔车啦、牛仔车。这岂毋是非常的颠倒吗？在法华经的批录品伫咧讲中者呢，各国拢互因的囝一只真正大只的白牛车。即只白牛车内中的设备真好，用过迄个白牛拖。即个白牛呢真有力，所以伫咧行真正平稳，而且呢行得真紧。那即个白牛车当然这就是咧比如一佛性啦。三种的车呢，就是咧譬如三性。伫遮伫咧讲号做坐客朋友机，这就说明讲，佛的知见就是在每一个人自性中，但是呢，咱自己呢有佛的知见，咱却呢离开了咱自己的这个佛的知见，也要过来去找这个声闻啦、缘觉啦、菩萨啦，或者三性的道理，这呢就是迷失了家己自己。自己呢坐在最好的车面顶，你个毋知影讲你自己呢是坐在真正好的车的所在，也要搁再去找这三种的车。这正就是咧说明咱众生的迷惘，众生迷入不觉者，也就是这个意义。最恳切听众，咱今日节目时间已经到，所以我甲咱各位所讲解的这段经，就讲到这个所在。感谢最收听，祝诸位法喜充满。